哥们儿，不起外套身上穿，就听小伙是不一般，哥们儿啊！男人不穿往上提，20斤归30厘啊，哥们儿！小伙只穿宝格丽，直播净化大臭屁啊，哥们儿啊！男人只穿 LV， 不穿衣裳很悲催，悲。在他征途兔年大展这宏图，踏入社会这个江湖，从此不再有迷途。我只需要略微出手，就已知这个分段的极限了。记得吗？我还是这句话。
那年我双手插兜，不知道什么叫做对手。是这句话。那年我双手插兜，不知道什么叫做对手。